于正手短半出台，漂亮！这个变化突然拉了一个直线。虽然最后几球调整过来，还是不敌伊藤美诚，大比分落后的莎莎能够翻盘成功吗？比赛来到第3局，还好刘国梁给他们都进行过封闭式训练，训练内容就先让2局再奋起直追，相当于线下的情况在训练时都经历过。当小分来到3比2的时候，中国教练这时候喊了个暂停，似乎发现了伊藤美诚的技术短板，赶紧给莎莎支招。看着莎莎一脸沮丧，也立刻做了心理疏导。伊藤美诚打得相当放松，好似胜券在握。暂停之后的莎莎犹如换了一个人，强攻伊藤正守卫的破绽。伊藤美诚也发现自己正守卫的问题，模拟一个侧身。反手对住，莎莎越打越猛，